爽的名字。这是什么鸟？好小只啊！就是偷谷子那个鸟了。专门吃谷子的。专门偷吃谷子的。就是前面我发现一个黄色的窝，我找到它那个入口，是它。那它可不是什么好鸟。它不是好鸟。不过还挺迷你版的。而且这东西种群特别大，它一个种群都有，可能上百只都有。主要是冬天又没什么吃的。这还是之前给鸡喂的谷子，鸡没吃完的。它这够喜欢天天就来了，你谷子撒多点儿，没起来天天来。冬天挪不到起犁吗？越来越多了，哎、都拖家带口的来了。意思是这样的，过不是过是到家那里去。哦，越来越多的。大汉帮我找到，都慢了。还有这么多的。大汉帮我找到母黄，他这个谷子草起源了，门子一拜。我刚刚在城外，城外头带他们去，昨天我娘把公牛麻子都给你好多多，啊，上拉。嗯，好，我们现在要准备拜年的东西了。这四只猪脚，到时候给丈母娘搞两只啊，给外婆搞一只，还有一个姑婆。一个做成一个姑婆给她拜下年去。我先把烧了吧，烧了晾一下啊，我们打开后天老后天那样子就去异养了，拜年去了啊。烧开，现在开始烧啊。今年这个猪脚都比较大啊，现在干的一条都至少都是5斤以上，砍的比较大。烧一下毛。还没烧好。还没烧好。都烧出来了。快点。小刘。好。见。好哈子，开水。都是牛尿烧的。儿子，来。这俩你吃去，这俩吃大块吃去。这袋可能起套的。你一点都退下去，块吃了块不好吃的。侄儿，少给我退了嘞。侄儿，少个腿，我们起个腿，回来。搞个猪腿给你补上。烧的好就好洗。我看你的袖子布捋上去有点不舒服，撸子来了。拿去那个拜年的那个就不烧了，那个一烧马上要冰，丈母娘家冰箱都冰不到了。而且那个也好烧一些，这个难搞，这个猪脚基本上拿过去基本上就吃了，那场合。啊，金光金光的啊，都红的。那猪脚应该没完全熏透吧？也刚熏透，应该没熏透了，刚起来起来的。好，要跟他们捋点实则。不要洗那么太干净哦。之前我记得有粉丝说，有的地方不烧皮的，那怎么洗？我的白了，他们可能把皮剥掉了，拿猪脚不起皮奇怪，还要皮在外边儿。这样，他们烘腊肉有地方烘腊肉不牛排骨的，排骨烘到一边啊，我觉得腊肉不好吃。好，洗好了，其实我们稍微洗了就是。明天直接拿出来晒一天，就可以了。就可以了。过晚饭。好，过一会儿。
就把你爸的也进来了，对吧？今天搞个腊汁炒锅，豆豆儿，你想吃没？豆豆儿，豆豆儿，你要吃没？那是屋里舒服些哦，热和了热和的。半夜往上的跑，你说那么响的？哎，不吃了，妹儿跟你跟着还能看到光棍去啊？就这样出了啊。新鲜肉。哎，我锅上半段。辣子。那是辣子炒的，是鱼炒辣子。小辣子炒辣子。还有点青菜啊，过年买的，这个放软了。够吃，够野荤。哎，八十。够吧。给我八十好了。够吃，够野荤。嗯，上面。嗯。过年买的菜，但是那段时间好口子太多了，没排上它。排上这儿，给你女儿年夜饭啊。看你没端来给你女儿点菜，女儿精彩。他跟我谢谢你。我也不吃，我也不吃青菜，你让吃什么管的啊？你要狗狗肉来，把你那狗肉炸着了嘛，我好炒起嘛。哎呀，我那面搞着。我在你大锅转的，你大锅转的，今儿天大锅都转转。不好意思，你错搞了，你错搞了呢，我也。没给你报信，你个。他们肯定是一帮狗一起去的啊，至少五六条狗一起去的。你家小孩应该知道什么情况，他就是不会说话啊。嗯，好吃。这儿主要开，你是开心还是不开心啊，姑娘？不大开心。开心，哎呀，我一边蹦极的。哦，开心，你也听到哦。可以，可以。你看，只要你吃东西，我任何时候都开心。一入去我都。他一直没摆尾巴，我看我家开心没摆尾巴的。真疼着他。你是放出来了。你看也没加，是。没多没到，一下子冷清了啦。也半夜。嗯，他是他说你吃饭上可以啊，我没办法，一年赚了一回，打工一般正常一年，我搁水上吃吃。嗯，好吃的很呀，这个菜还是挺下饭的。嗯，那辣子没辣的，就点点的。嗯。他们打工人一般吃不到的好东西，你打工去吗？各种野果都出来的吗？什么，而且什么菌子也开始出来的吗？他们都是干了个年猪。平时有钱哪都买到。啊，不买珍珠正宗的，外地还是买不到。买的。有东边的外头都有。嗯，他跟当时也是那种。不是你到你到外头买去，他全部都是干湿野生的，你信不信？他是室内培养的，但是就讲买得到，是讲。嗯。你买。军军买的。吴总军啦。没有。三盆买的，一英都买的，你没有。三盆外头有。你在山里去有？可能有。红龙盆外头多的是。三盆有种子的，就是那个树莓。嗯。人家有的你没有，我有个女儿现在还养过狗嘞，我不羡慕人家嘞，狗什么？拿过来，
我有留点出去了。嗯。要不要吃牛肉汤的时候，让我看他。上月回来了，我也吃得到。等了又要他去吃。你这儿女的。哎呀，这边你家人这边，什么东西，什么东西了个？这边女的给我煮了锅。鲁冰冰昨天他刚他要。他要，啥要不要？就是那个臭猪脑壳啊！哎，别啃人家臭脑壳，人家的臭脚，人家没面没吃得起，可以吃的就可以。他欢喜吃臭猪脑壳。那是不是不要吃？嗯。哈哈，鲁冰冰够讲吃的。肯定不说，肯定不堵车。啊，应该堵起车。我们是去乡里，怎么会堵车嘞？那边你反正经过藏地，藏地一般都会堵。那时候差不多都上班的嘛，初七初八。上班是在堵着整河道嘛，河道不得堵了，河道又远嘛。那就差不多多两个小时。你确定只多两个小时？哎，估计这么。走河道啦。第一波我们走过国道转开，开了差不多四个小时。那是因为第一波开车嘛。你在哪里堵车在走国道嘛？这是看，应该堵起嘛。这两天是高速路免费，都记得我反正。你的车也不免费。这个无所谓。帅哥，我们什么时候去都无所谓。嗯。要上车跳车。我跳上跳，还他车么运了这么多东西。我们那个高速费好像只要180左右哦。嗯。这么点儿，一趟，也不太贵哦。加油费的话，300-400哦。我们才2块钱做的。一趟。才交2块钱油费。你才牛一点。反正来回加高速费要1800块钱。要1800块钱。一回起码300哦。来回好像3壶油。这个3壶油好多就加一壶好多嘛。一壶差不多，你加嘛要看油价，正常好像15块的样子。哦。那有2000。嗯。香。嗯。你出去先吃不停车的。我怎么感觉没多一周我们那个质量就下降了？啊，伙食。伙食好了。你伙食也好。嗯，走吧，我们这里先到这啊，拜拜。